为了了解鲤鱼潭生态，饭店业者与特生中心合作，针对鲤鱼潭水下生态做生态调查。因为发现鲤鱼潭内外来鱼种比本土种类来得多，而且影响到本土鱼种的生存，业者也即将在11月22日举办江湖钓客鲤鱼潭外来鱼种钓鱼比赛，并且提供丰富的奖励，希望借此将外来鱼种清除，还给本土鱼种更优质的生存环境。的园区里面有非常多的外来鱼种，于是呢，我们就首度呢来举办这个江湖钓客清除外来种鱼种的这个比赛。那我们比赛呢是11月22号举行，那我们呢需要呢可以让这个清除外来鱼种，让鲤鱼潭的生态呢可以恢复呢原本的模样。我们的第一名呢有5000块钱的一个奖金，那并且呢还有我们天水莲的一个住宿券。那以外第二名的话呢有3000元的一个奖金，那也是由我们的水漾湖畔餐厅的一个餐券。那比较特别是我们的大尾奖，那我们大尾奖的部分呢，我们会有奖状，还有我们的这个相关的一些住宿券的部分。钓客表示，鲤鱼潭内有非常多种外来鱼种，而针对不同种也需要不同的钓饵，因此即将举办的江湖钓客也是一个有挑战性的比赛。好像这边啊，鱼种很多啦，有鲤鱼啊、锦鲤、鱼虎、红魔鬼、珍珠石斑，然后还有银板仓，对，银板仓，然后还有无锅鱼，然后岛蛙鱼啊，岛蛙鱼也有啊，曲腰鱼、奇力鱼，还有乌鱼，对，乌鱼、岛蛙鱼都有。哎，啊，看你要钓什么鱼，你就是用什么饵啊。你如果说像比较肉食性的，你就用那个朱文锦啊，或者是那个泥鳅啊，就会比较钓一些肉食性的，像那个鱼虎啊，然后笋壳鱼啊、珍珠石斑啊、红魔鬼啊。啊，你如果用蚯蚓、小虫或者粉料钓的鱼种又不一样啊，就看我今天来这边，我想要钓什么鱼，我就准备什么饵这样。副鱼长潘一泉肯定业者，为了恢复鲤鱼潭生态环境，不仅与特生中心合作做生态调查，也举办外来鱼种钓鱼比赛，借此来清除外来鱼种的威胁，也希望透过业者的维护，鲤鱼潭的生态能够早日恢复昔日的荣景，让鲤鱼潭可以透过生态保育，再次成为埔里的观光新亮点。记者陈伟一、普里珍采访报道。